众所周知，所有2期表盘插在小明表盘上都报的是自己主席的名字。那么在小明的基础之上再插中期，那么会触发什么样的音效呢？什么都不是，你说这个地中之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今天这期视频呢，继续推我们的主线《救世主之路》第18期。今天登场的这位2期啊，可就厉害了，就连后面的这个王权表盘都是他搓出来的。没错，他就是仕方ないね。仮面ライド。假面骑士中期是假面骑士 D 期中的2期，和小明哥一样，都是通过使用这个次元驾驭卡和敌人的驱动器进行变身，同样也可以召唤其他骑士协助战斗，是一名在不同的世界进行偷盗的假面骑士。说到偷盗，那就不得不吐槽一下了。这里如果不想看吐槽的呢，直接可以跳到后面的那个音效展示部分。首先呢，我是对海东夫人这个称号的不理解，以下是我个人观点，不许误喷。这个海东呢，在小明 TV 里，真的这哥们儿压根儿就没干过几回人事儿，然后吧，还一直给我们的小明哥添了很多的麻烦。火上浇油，雪上加霜，都是用来形容他的。综上所述，我真的没看出来海东哪里算得上是小明的夫人。第二点，也是非常有意思的一点，就是如果你把海东演员，就是这个护府工人的品行带入到角色里，你会发现简直是毫无违和感，当然还是有一定出入的。这个海东吧，他在剧里最起码到最后还能把事情给你圆回来。这个海东演员护府工人，我记得在22年年末的时候，井上正大还曾曝光过他就是欠钱不还的事情，这个钱换算成 RMB 大约是不到6000吧。当然这笔钱对于中等收入的家庭来说也不小，这对咱们特摄出来说差不多能买2条 CSM 了。说了这么多的吐槽，接下来呢，看回这个表盘本体。表盘本体呢，这次采用的是这个蓝黑配色，也是非常符合那个中期的这个皮套的。接下来听一下单体音效。好的，咱们联动驱动器，把这个长按进入驱动器模式。既然是小明的2期，那咱们今天高低也得把小明的表盘拿出来。来，后期切 BGM 恭迎小明。
众所周知，所有2系表盘插在小明表盘上都报的是自己主席的名字。那么，在小明的基础之上再插中旗，那么会触发什么样的音效呢？什么都不是，记住，这个地中之地。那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